雄狮现在目前其实职缺非常的多样化哈，因为整个雄狮集团现在目前不是单纯只有旅行社，我们现在目前整个集团旗下也有公关行销公司，然后也有媒体公司，哈，也有 IT 公司等等。雄狮现在目前比较有特色的一些职缺，包含像是我们所谓的现在目前所谓的旅游达人，好，我们现在目前有在征求很多的这种所谓各行各业的一些达人，哈。那这个是关于在于做所谓的主题性的旅游商品上面，好，需要有很多的达人来请我们来跟我们一起做一些，不管是行销也好，或者产品设计也好，好这样子的一种互动，好，所以这目前在雄狮来说也算是蛮特色的一个职缺啊。你是真的很喜欢旅游业的工作的，好，要不然其实说大多数我们大概面试99.9%的人，基本上他每个都说他想进旅游业的工作是因为他喜欢旅游啊，可是这个不能当做他是一个人格特质啊。旅游业的工作跟喜欢旅游是完全不同的，不同截然的一种东西。好，我们旅游业的变的状况是说，很有可能会是因为很多的，比如说像天灾人祸，或者是政治，或者是地理环境因素等等，好，会有很多的那种变化性存在。好，那很多的求职者都会觉得是说，他觉得好像一个公司它可能会有朝令夕改这样的一种状况存在的话，它比较难以接受跟适应啊，这个也是目前我们算是企业文化的一种特色，所以多变性是我们希望求职者来他能够接受的这种工作环境氛围是这样子。鼓励求职者，你一定要敢说啊，你一定要勇于表达自己。那在旅游业来说呢，你在面试的当下，你能展现你的自信度，好，跟你在旅游这边的一些经验的时候是相对有其加分的。我们也是希望鼓励求职者，就是你能知道的你就说，不知道的你不要胡诌，因为胡诌的相对的情况之下，你可能会侃侃而谈很多东西，可是其实有些东西对我们来说反而是相对扣分的。好，有的东西其实说真的，能回答就回答，好，不能回答就不要不懂装懂，这是我们目前比较去在面试当下会比较 concern 的一些点。